兄弟们，养鱼我是听劝的。上次1立方米不锈钢铁笼塞了300多斤鲤鱼，网友们吐槽他们在水里本该是无忧无虑的，现在却拥挤在一起，不自由。看来还得是你们顾大局识大体。所以今天整个养洗澡鱼升级版。这次养鱼主要解决鱼活动空间问题，所以必须要动用毛爷爷的。咱们先买它200斤饲料鱼再说。由于上次那家鱼老板给我的都是最差的鱼，损失太大，所以这回我换了家水产商，批发价8块1斤，买的全是1只2斤规格的。运回来第一件事就是放入水池适应环境。大家仔细看，这次的鱼明显比上次好多的，起码鱼的保护程度还在，鱼老板用心了。老演员准备就绪，接下来给他们定制一个崭新的304别墅。这次定制的不锈钢铁笼规格为长2米，宽高各0.8米。由于是在竞争激烈的县城定制的，造价比之前便宜的不少，但也来到了1200元。7天后，在鱼池过完水的鲤鱼明显活力十足，中途虽然死了些，但是成活率也达到了90%以上。接下来才是养洗澡鱼最重要的步骤了，把它们全部投入溪流。大家看，这次的不锈钢铁笼空间足够大，都可以用来养美人鱼了。鲤鱼8块钱的身价，却住上了751平米的别野。作为两脚式的我，在现实中赶都不敢想，还是老样子，叫来我舅舅帮忙，要不然一个人还真抬不动。位置就选这里，大家看这环境还是蛮不错的吧？转运鱼到铁笼之前还有半个小时的过温过水方法嘛，就像我这样，不断的把溪流水倒入鱼箱里面。就是有点飞腰子，瞧，低温环境下这鱼的颜色简直太漂亮了。接下来就是养鱼人最爱的一步，抓鱼转运。细心的网友可能会说，咋不把车开过去？现实是这细沙松底移过去准现车，到时候就真难活了。老朋友总是吐槽我除了养鱼还是养鱼，想必大家还不知道吧？我在左下角的野兽领主新世界中养了一堆动物小弟，在这里我就是万兽臣服的狮王首领，肉食、杂食、草食3大动物类别任我排兵布阵，更多动物习性自由挖掘，用智慧带领万兽建立属于自己的领地。现在登陆第2天，更有召唤领主腾格尔和王牌侦察鹰战鹰联手发放的异兽大熊猫，输入礼包码还有海量资源等你拿。现在就来左下角和我一起建造属于自己的动物王国吧。兄弟们，现在出现一个突发状况。这笼子里面的鱼还没有转移完啊，然后在这边发现跑了几条鱼了，看见没有？哎呦，又跑了！哎，过水期间鱼本来就虚弱，持续顶水后力气全无，就会像这样卡在不锈钢铁笼，被水流冲死。兄弟们，我现在是发现了，这个鱼一定要在静水里面过水好一些。我感觉这次200斤鲤鱼能有80%左右能最终成为洗澡鱼，咱们拭目以待啊！现在我们筛一下这个鱼啊，把里面游不动的全部筛选出来。像这个鱼就不行，这个鱼就要养不活。哪些鱼养不活呢？其实很好分辨，用手一摸就知道了。鱼身上有粘液的，像泥鳅那么滑的就可以养活的，反之身体粗糙肯定会挂。按这个标准来筛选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回花了3000元的成果还不错，鱼儿顶水游动，井井有条。像画面中这种水流就很不错。只要鲤鱼坚持1个月，那么它们的肉质就会有极大提升。吃洗澡鱼自由看来很快就会实现。这波又跑了2条，总体而言还是能接受的，就当交保护费了。我测量了下这个位置的间隙，只有很小的鱼才会跑出去，一切尽在掌控中。最后我们把这个绑住，怕发洪水，锁住就 OK 了。The next day， 兄弟们，又是让人期待的一天。哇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这就是我期待的70%-80%的成活率。兄弟们看，这是跑了多少？这一窝，你看。